辽宁号的抛锚事件，沿路卫星图竟然出现台湾成功级的军舰在旁欢乐打卡。辽宁号的败逃喷烟抛锚事件，一向行事低调的台湾国防部和国军虽然一直都闷不吭声，但是从4月10号的即时卫星图就足以证明，台湾成功级军舰就已经突破辽宁航母舰队的封锁，闯进了辽宁舰后方欢乐的打卡。而中国两艘军舰动武5和动武2 Delta 则在后方荒谬的往北逃离，完全抛弃已经故障的辽宁号母舰。在这张卫星图上以一艘成功级军舰抵掉两艘中国级的驱逐舰，谁敢说台湾国军是纸老虎呢？当下辽宁号舰队被美军跟踪压制时，护卫舰的任务嘛，本来就是应该要保护航舰的安全，但这两艘护卫驱逐舰却荒谬的往北逃脱，脱离舰队。解放军舰队呢，沿途遭受美日台海军接连的压制，导致整个指挥系统大乱。谁才是不堪一击的纸老虎呢？显而易见了吧。